那你最近有看到蔡阿嘎，就是也是网红，他就是凭日本的食物就有造成一些争议，然后他道歉了这样子。我其实是没有看到他的影片，但是我上次在日本外景的时候，刚刚好深夜逛那个潘吉窟的，然后遇到阿嘎生，对，所以聊了一下，我觉得在很多 YouTuber 朋友们在日本觉得蛮开心的，成为日本人，觉得这么多人喜欢日本，因为这么多人去日本拍摄，代表是台湾的大家很喜欢看日本东西，觉得成为日本人非常开心。那你最近有看到蔡阿嘎，就是也是网红，他就是凭日本的食物就有造成一些争议，然后他道歉了这样子。我其实是没有看到他的影片，但是我上次在日本外景的时候，刚刚好深夜逛那个潘吉窟的，然后遇到阿嘎生，对，所以聊了一下，我觉得在很多 YouTuber 朋友们在日本觉得蛮开心的，成为日本人，觉得这么多人喜欢日本，因为这么多人去日本拍摄，代表是台湾的大家很喜欢看日本东西，觉得成为日本人非常开心。我真的假的？居然日本网友也有看台湾的 YouTube 吗？哦，真的，我是因为最近工作比较忙，没看到。但是，这样的话蛮开心的。希望日本朋友也看我的 YouTube。自己知道不好吃，因为你有看这个。啊，对对对，我知道不好吃。我可能会说，很有趣的味道。或是哇，好特别哦！日本人可能不习惯之类的，就是可能委婉的方式。但是我不知道台湾大家想听的是那种直接的还是这种对。那可以帮我停车？对，然后幸好那个男生是我的粉丝，认识我，所以就是啊，愿意，然后帮我停好。所以他们男粉丝直接上车帮你停。对对对对，然后我在旁边加油加油，可以过来一点，这样蛮特别经营。